塞好塞满。这是没有过期。我的大部分都过期了，那就放着。行，这什么东东啊？这不知道你喝吗？毛豆。毛豆也是什么酷东东？我还第一次听过。一个很奇特的新产品。有吃，但是没有喝。对。毛豆饮。行，好，那就这样。行。然后我这个也拿这个。哦，这实在是一件很恐怖的啊！那个要拿回去。提着。那你帮我推车好了。我帮你推车好，这个跟推车。好啊，你帮我拿。还有脚架。你有手吗？我还有一只手。你这个东西好可爱。对呀。而且它是中空的。对呀。那平常要啊，对，我这样讲。因为它以后应该要改成那个 B 卡的这样。B 卡。因为我们办公室。你可能要那个反过来推，用拉的。对啊，对啊。哎，你等一下，是直接在哪里下车？应该在门口吧？就你办公室下面那边吧。对啊。这怎么开？我跟你讲，它是。哦，直接打开。就是一个直接打开。不对，它没有门把哎。它没有门把。它门把一遍。没有门把。好，行。还有在下雨吗？你在下雨吗？不要下雨，我要拿雨伞回去办。不知道。没关系啊，我可以高速跑过去。那你要拿雨伞吗？好，我去拿。拿一下。你车是不是倒了？我还没跟他讲，应该是 phone。哎。我在你下车的地方，你在哪里？哦，你在地下室吗？嘿，没关系，你在哪里？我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就在那我去地下室好了。我们好 ，OK， 拜。好，拜。啊，我车在地下室，那我就去你们办公室1楼等你好了。对啊，那就上去拿这样。行。我上去拿，我看。你要记得我们那种旁边都可以停。好，就直接停门口这样。可以。反正也就那几栋而已。对，就白色那一栋，你还记得吗？我知道。我就在那路上，很快。好，你先去吧。我先去。待会见。好，好，拜。